今天刚好到了那个高特银，说个题外话吧，大家应该也知道为什么我要介绍高特银，因为最近应该很多人会买高特银，所以先给大家介绍一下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对比参考系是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高特银、Cherry 红和 Cherry 黑，然后呢再引入一些其他的线性轴吧，比如说 HyperX 自主红、加德龙黄，就这6种。然后呢，等一下给大家稍微说一下，几个键帽都装上了给这几个轴体都装上了键帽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RGB 银就是高特银，因为我没有盖走给它换了，然后其他都是对应的轴体。大家先听一下这个 RGB 银吧，然后是樱桃银轴、红轴、黑轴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晃动，高特的这个晃动明显要稍微略逊一筹了，这很明显是真的。然后弹簧音上面，我觉得是比我摁出来的大。我感觉它就是一个全面缩水的红轴，比红轴更涩，弹簧音比红轴更重，数值跟红轴一样，肯定不能跟银轴比。我这个银轴的样品素质算比较差的，我那把成品键盘上的银轴素质反而还好一点，我那把沃特斯的。但如果仅以它对标的类红来说，它这个晃动、弹簧音和顺滑度都明显是一个Cherry 红的全面缩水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橘黄吧，再引入一些橘黄。我这个是没有润滑的橘黄。其实加达龙轴、G 轴在顺滑度方面，我觉得都是挺 OK 的。晃动方面，我这个橘黄，我觉得它的轴心晃动的稳定性也是 OK 的那一种。但是呢，还有个问题就是它重了，就是我觉得它这个橘黄的重量，可能这是我的问题啊。我觉得橘黄对我来说偏重了，所以这把 KC845肯定是会出掉它的，在等它的有缘人。说一下目前顺滑度方面，顺滑度、轴心稳定性、手感，我吹爆的这个 HyperX 自主轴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这真的就不是一个维度的，就感觉是更在上面的一个维度看着这几颗轴体一样，这个维度的键盘。因为我个人没有用过蒂芙尼这种线性轴的天花板，他们声称线性轴天花板，然后也没有用过 FF 轴啊、胖虎轴这些硬壳，我也没用过，就这些就比较可惜。看来我后期我有能力肯定会用上。但是仅以我手上的样品来说，我觉得这个键盘应该是我买到的所有成品键盘，就是买回来上手即用的非客制化的成品键盘里面，手感是最好的，而且它是这个大厂，是吧？大厂做出来的东西，一般我们都不看好的嘛。大厂做出来，估计是品牌占的一部分价格，但这个某代工厂代工的这个 HyperX 自主轴体居然还可以哦！我真的我特别惊讶，特别满意这个东西，真的。就这个非常的 OK。总结一下吧，估计高特银轴，当然我这个视频所有数据都仅代表我这一颗啊。这个是有点余音绕梁的感觉。总结一下吧，如果没猜错，你们自己应该是30多块钱，不到40块钱能买到100颗，估计你们买的人应该也买了。怎么说，30块钱100颗还是可以哦。其实我觉得，对吧？价格决定质量，
这个轴还算是真香轴的那一类吧，相当于一个。如果我觉得这个轴拆开来润一下的话，我觉得跟西红是有一定的对比能力的。但是大家都知道高特轴是吧？拆高特轴，哦哟，拆高特轴就有意思了。当然这个每人拆开润的成本，我觉得相对比较大了。毕竟这玩意儿30块钱都能有100颗，你才去润它，大家就不太好。但是你问我值不值得买？不太值，肯定值，因为这个价格你很难买到其他的轴体了，就这意思。当然，你说我会不会用它呢？我应该是会用它的，因为我自己也买了100颗，我到时候上一个套件吧，给大家带来一个高特银的盲打。其他的我应该就不会，其他的高特其他的轴我就不会上一整把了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对线性轴之外的轴都是没什么兴趣的。OK， 好，然后那这期高特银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，大家可以听一下它的弹簧音。OK，就这样吧。